大家好，我是美食二哈。天气一冷，流感比较多。今天我们在家熬小朋友也能喝的秋梨膏。刚在菜市场买了5斤的梨，我这个品种呢是莱阳梨，你们做的时候也可以换成雪梨。然后添加50克的红枣。处理罗汉果的时候，用擀面杖简单的敲碎。我们只要里面这个东西。大火煮沸之后，又转小火炖了45分钟，这个状态呢就已经做好了。冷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借助小风扇加速它降温的速度。这时候再准备一块纱布。倒完梨汁之后，开大火煮开，一直煮到这样沸腾的状态。我们转小火慢慢熬。熬秋梨膏的时间大概在2到3个小时左右。最后呢，一直到颜色加深又特别粘稠的程度就可以出锅了。熬秋梨膏的时候呢，梨子不用去皮儿。肺热咳嗽不能用生姜，风寒咳嗽不能用川贝。这款呢本来就是给孩子熬的，所以这2样我都没有放。